这群小家伙真是靠不住，杂货放着多久了都没人收拾一下，还得杨叔我亲自动手。哎呦，我这腰怎么老是……来吧，瓦尔特，尝尝我新的特调咖啡，要是不错的话，就给列车的孩子们尝尝。为了让孩子们脱离魔掌，我拼了，这味道，一如既往的要人命啊！我得去找点吃的恢复下味觉。哎呦，最近怎么老是出意外？是我太虚了吗？不行，我要打破。 没错，这就是我的最强形态。特斯拉，你看到了吗？